唐米通罗那是爱人，他愿将一切都献给他，礼物鲜花还要出钱来聘娶他，为了要将近一千元，他骑车赛跑也参加。他打不打电话给罗拉，就吩咐他妈妈这些话，告诉他我爱他，告诉他我要他，叫罗拉别牵挂，我办完事情就来看他。昨晚就开车去参加，全场最年轻的就是他，比赛开始打鲁花，那飞车路电真可怕，唐米的车翻路三下，怎样出意外没花茶，当他们把他拿出来，他说最后这几句话，告诉他我爱他，告诉他我要他，叫路那边牵挂，我永远爱他，永远爱他。这意外真害了那，可怜他眼泪如雨下，虽然唐米不在了，他隐隐还听到唐米的话，告诉他我爱他，告诉他我要他，叫罗那别牵挂，我永远爱他，永远爱他。告诉了